假如删除 S6 赛季，你会同意吗？你确定要问我？同一个大灯壳子，当着我 S6 专属隐藏之针的面说删除 S6， 我上早吧。假如删除 S6 赛季，你会同意吗？不是哥们儿，你神经病吧？妈不都回去了，你还要删掉？滚出去！你妈的臭沙雕！假如删除 S6 赛季，你会同意吗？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那句传说，在一个甜蜜的午后，糖果森林迎来了一位不速之客。不知道承载了多少回家的回忆，如今这句熟悉的台词也成了蛋仔这一刀人的存在。之所以想删掉 S6， 是因为这个赛季里有太多值得我们怀念的东西，陪我们度过了一个艰难的时刻。 S6 赛季叫弹弓蜜语，上线时间是2022年的12月2号，相信很多玩家都是在这个赛季入坑的，不知道你是不是其中一员呢？当时并没有蛋仔雕像，也没有什么码头，只有一个划船的地方，还有一个巨大的蛋糕龙格格站在那里，以及人尽皆知的小黑屋。说起小黑屋啊，不由得让我想起了曾经非常火的大贩子，他们最喜欢的就是将岛上的蛋仔拐卖到小黑屋里。他们之所以这样做，只是单纯觉得好玩有趣，并不会像现在的贱蛋一样动不动就犯贱。当时还处于一段特殊时期，我们只能窝在家里上网课，没有任何社交，甚至与人交流都非常困难。直到蛋仔派对的出现，他的一句暴走不开心比较好朋友，让我们压抑的情绪得以舒缓，更是像这句话一样，我们交到了很多好朋友，我们一起巅峰，一起玩乐园，一起跨年。我们在跨年的时候相约在蛋仔岛，为彼此献上最真诚的祝福。可是时间总是残酷且温柔的，它让我们在游戏里相遇，治愈着彼此。但由于蛋仔做的越来越不用心，一个赛季不如一个赛季，导致大量玩家退游，其中就是我最好的蛋搭子。我们在这个赛季里有太多太多美好的回忆，可现在什么都没有。那如果让你回到 S6 赛季，你最想做什么？别搞笑了，怎么可能会回到那个时候呢？想想，万一愿望实现了呢？我想，我最好的蛋搭子可以回来看看我。